回来就整，走吧，上家庭医生那去吧。这花椒这水干啥？我给你倒。这把这花又挪屋来了。这玩意太高了，你看这玩意。这盆里有没有芽？不知道啊，别漏了，怕再整漏了。这是雨水啊？对。这它就慢慢往里吃，它不撒。别再露出来，躺地板上。不能，底下有那个盆儿。这回逮着了，天天浇水。现在消耗的水分少，不能多浇了。一天，我看头午浇一遍，下午还浇，再浇把花浇死了。得多浇点，不能少浇水。现在是宁可少浇水，不能多浇水。